观众朋友，你好，今天大家上关心、上欢喜的，讲今天下午在台北总统府前呢，有一场非常重要的，叫做台湾英雄大游行。这一次四大运，台湾队总计拿下了90面的奖牌，包括26面金牌、34面银牌。而这些不管有没有得牌的选手们，台湾队的所有运动员呢，今天下午先在总统府接受蔡总统的表扬以及感谢，之后呢，就在总统府前，在台北市中心呢，进行了叫做台湾英雄大游行。而在制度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也就是在今天，立法院正式三读通过国民体育法，其中在这几年一直被大家批评诟病的单项体育协会的这些问题，包括说万年协会啦，被家族、被政治、被财团所把持的这些问题，包括说选拔选手太过黑箱啊，明明这个是受罪受上紧的，啊是安尼你叫迄个去比50米，去比100米，明明呢他就可以穿一个合适的鞋子上场比赛，为什么你硬要穿叫他穿那种厂商赞助给协会，但是很不合脚的这些鞋子或者是衣服来上场比赛？种种协会的弊端的问题，在今天三读通过的国体法是不是可以完全的避免不再发生？是不是在今天过后，台湾所有的为国争光的体育选手们可以不用再受那种鸟气，可以不要老是用那种叫做乡人为国的那样子一个大帽子逼他们要吞下所有的无奈？今天从台湾英雄大游行谈到国体法三读通过，介绍4位特别来宾。首先欢迎是这次推动国体法非常非常重要关键的立法委员黄国书。黄委员你好。大家好。搞不起来后，再欢迎是也是这几年非常积极在推动体育改革的体育改革联会的成员张佑全。佑全兄大家好。我们再欢迎是非常资深的体育记者，不过呢，这6年呢，他现在跑去当老师了，国立体育大学兼任的助理教授苏嘉祥。嘉祥大哥，大家好。哦，真久没看到你啊！我们再欢迎是昨天也来我们节目的足球球评石明景。大家好。先来看看今天下午台湾英雄大游行。台道上传出阵阵热闹欢呼声，总统蔡英文在总统府前欢送世大运的选手们，搭上双层巴士、吉普车，展开台湾英雄大游行。而整个游行车队由田径金牌台湾最速男杨俊翰领军，标枪王子郑兆村、举重国手郭信纯等选手也陆续跟上。车队行经馆前路，主办单位特别把这里打造成英雄谷，就是要仿效美国职棒纽约洋基队拿下世界冠军的场景。利用两旁的高楼，民众可以站在高点，把彩带撒满现场，再加上地面上的满满人潮，摇旗呐喊，气氛嗨到最高点。但是郑兆村啊，超猛的！谢谢他们的努力，让台湾人为他们为荣。我们帮郭信纯和郑兆村加油，加油！这一届世大运，台湾选手表现杰出，拿回26金、34银、30铜的亮眼成绩。而长期关注体育改革的体改联会也组成加油团来助阵，对于赶在游行之前三读通过的国体法修法也有所期待。比赛过了，我们以后还有更多的比赛，就是接着要来。然后，那希望就是经过这次国体法过了，然后大家都可以一起加入协会，然后。来改变大家原本想要改变的事情。你想参加什么协会都可以加入，我觉得这样才真的可以去改善协会这么僵化的一个体制，才有办法把这些不适合的人或是不对的方法都换掉。选手们恭喜国体法修正通过，也希望未来民众都可以踊跃参与单项协会的会员事务，一起来监督体育改革，为台湾的运动员打造最强大的后盾。记者曹云韵、沈志明特别报道。究竟今天三读通过的国体法对于协会之前的一些问题有什么改变？今天就是我们的重点。不过我们先来看看，在之前游行之前，蔡总统接见了这些台湾队的选手们。当然，重点是说蔡总统正式承诺，未来可见的未来，也许4年，也许8年呢，体育预算要加倍。另外，为什么这一次世大运台湾队表现这么好呢？很重要就是主场优势。主场优势不单是所谓的中华民国可以决定要办什么样的体育赛事，
还有很重要的是因为在自己的球场上可以有很多训练的机会。而林权行政院长已正式表示，未来呢要让这些选手可以更多机会出国去做异地训练。台湾的双枪侠，我们的金牌郑兆春，以及拿下铜牌的黄世峰。总统蔡英文一一感谢参赛世大运的选手、教练和队职员们为台湾带来的感动。总统蔡英文说，这次世大运国家的荣耀都归于所有参赛国手，还特别代表全国人民向目前国际女子羽毛球排名第一的戴资颖，感谢她为了留在国内参加世大运，放弃参加世界锦标赛。我一定要当面代表所有的台湾人跟你说一声谢谢，谢谢你留下来。就像这，蔡英文也当场开支票，政府不但要让体育预算到位，而且要逐年增加。这么一阵不需要八年，我想我们尽快的让它在四年之内就可以完成。在总统接见之前，教育部体育署举办午宴，鼓励选手们的好表现。行政长林权也特别到场，向国手们祝贺。林权期待这是世大运的好成绩，将是台湾体育发展黄金期的开始。未来也要增加选手出国异地训练的机会。我们增加我们异地训练的机会，就是一种可以熟悉场地这种做法。所以过去我们的比赛，到比赛前才去，之前都没有去过的现场，这个呢，我们看看能不能做一改善。林权当场指示体育署，未来要让选手在出国比赛时得到更好的照顾，发挥最佳实力，继续为国争光。记者张志雄、庄志成 SNG 小组台北报道。能不能继续为国争光呢？就看这一次的国体法到底改了什么。我们来看看之前大家在批评那些协会了哈，有人用这个协，有人用另外一个协了哈。总之呢，大家讲说几个大的问题了。第一个最重要，明明他是最有机会夺牌的，结果你不选他，选别人，这个叫做选拔黑箱。有时候呢，标准你不公开讲，然后之后你再来决定。有时候你定了一个极高的标准，没有人可以达标，你再来做征召。所以这叫做选拔黑箱，最优秀的选手竟然无法参赛，或者是说征召的标准，你先定一个极高的标准，然后呢大家没达标，那就交给协会来去征召。那征召的标准是什么？大家以为说啊，可能是之前的这个所谓的比较重要的赛事，结果不是。那你的标准到底是什么？或者是说教练派系很多了哈，譬如说打棒球，你先找一个总教练，总教练来挑选手，那总教练不喜欢的选手他就不挑。或者是说呢，像跆拳或什么的，教练跟教练之间会有一些恩怨情仇啦，你挑了他，他就不挑别人，这些问题。还有财务不透明，譬如说2016年足球协会还欠了国手手机还有国手机票的费用，拍谁了齁。还有冰球协会呢，说参加国际冰球锦标赛疑似有假账的这些问题。还有选手出国的安排一些问题，譬如说2016年棒协呢让世界青棒锦标赛夺冠之后呢，选手隔天要连夜归国，然后2013年棒协办的世界棒球经典赛呢没给早餐，奖金分配也有问题。那请教委员，里里扣扣有够多的问题啦齁，大家正经错到无赖啦齁。对啊，今天三读都没有问题了吗？以后当然，这次的国体法三读其实是为了要做体育改革，那这是一个体育改革的进步的法案，我认为是帮台湾的体育的改革跨出了非常重要的一步。但是也不是说体育的改革在国体法完成三读以后，它所有的问题都迎刃而解啊。对，但是这一步如果没有跨出去，坦白说，以后的所有的各个单项协会存在的这些问题哈，可能都还会不断的发生。啊，那这一步跨出去解决了什么？对，我要特别提的就是说，过去有这些乱象，所以我们必须来思考这些乱象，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来解决，是不是应该来改善？那我们要从什么样子的方式、什么样的途径、什么样的方式来做改变？就是法治面，我们一定要想办法来做处理。也就是说，过去主导台湾的体育发展，官方的单位当然是体育署嘛，可是我们有这么多的重要的竞技运动的项目，我们有这么多的亚奥运的单项协会，是我们不可能每一个，包括选手的选训，包括选手的赛程的分配，包括我要挑哪一个选手代表我国出去比赛，这么多的事情不可能只
只有一个体育署要掌理这么多事情，他一定把这一些具有针对选手参赛、选训作为生杀大权的这些权利都交给各个单项协会。是，所以我们必须思考这些问题，当然就是从各个单项协会衍生出来的。我要特别强调，也不是所有的协会都有这样子的问题，但是这整体的制度我们必须要来思考，是不是可能我们可以针对这一些单项协会，我们从制度面我们来跟他们做改变。那怎么样从制度面改变呢？那我从去年八月份的时候我就开始来构思了，针对这一些单项协会，我们希望用什么方式来带他们改变呢？我认为现在单项协会面对的这些问题，我觉得用三个原则来帮忙。第一个就是说，我认为现在单项协会要有新的思考，我认为必须要让这些单项协会可以民主化，而不再是过去单项协会大概都少数人把持的。我是理事长，我太太是秘书长，我的儿子是教练，教练又是选手的生杀大权，也就是说家族掌控或是少部分人把持的这些单项协会的运作的模式，我觉得必须要改变。所以我们必须要让更多有志趣的一些球迷啊，运动迷啊，有机会可以参与协会。所以就像刚刚那个游泳选手丁妹，他之前对泳协批评非常非常多，可是今天他说大家都要去加入泳协，因为你只有加入泳协才有可能改变泳协。对啊，以前是不能加入，对不对？对，你加入是有门槛的。比如说你想加入，他可能需要现在的会员两个人以上的推荐，可是你要入会还是得经过他们的理监事会的同意。那理监事会的时候，他不同意你加入，你就没有办法成为会员。那今天三读过之后，爱加入就可以加入了。你可以加入，你不能拒绝。那相关加入的方式，我们会有一些施行细则来处理。Okay. 但是这个原则是定出来的，就是说你不能拒绝所有的民众参与协会。啊，那不要拒绝啊，被咖喱，那不就是被那个整个稀释掉了？但是也不是说你，他还是要有门槛在。不，你加入了以后，不是说你马上就在协会里头，你就马上具有权利。Okay. 你也是要经过会员代表，那你要选得上啊。那你会员代表，你要经过选举，你才有办法了解。刚，所以就是协会的民主化或者是扩大参与，对，他就要把它出来了。他必须扩大参与。所以第一个大概就是民主化，民主化。第二，财务必须要透明化。我们现在看到好多问题嘛，就各个协会他们财务很少公开的。那即便我们有一个审核的机制，体育署每年都会去考评，可是他做出来的财务的报表，体育署大概也无从得知是否为真实啊。所以我们经常看到，我们跟很多选手，包括他的比赛收了很多的报名费，我们一方面又从体育署政府官方单位拿了很多的补助，可是我们又看不到真正把这一些收入面啊，财务的支出这个过程里，我们看不到到底这些钱用到哪里去了，是不是都用在真的選手。所以今天过后就是要会计师认证。对，要会计师认证。OK， 好，那再来还有一点啊，就是专业化。我们也希望未来的各个单项协会的运作，其实有一些专业的人士可以进到这个单项协会来。比如说，我们就设计了在理监事必须要有五分之一是选手理事。那这个选手理事也不是随随便你当过校队是选手你就可以在，但有门槛的。就是说，我们保留的五分之一的选手理事，那曾经是亚奥运的国手 ，OK， 这样子的经验的人，他才有办法来当这个选手。我们为什么要开放？为什么要设计这个选手理事名额？也就是说，我们希望协会的发展运作未来越朝向一个专业化。Okay, 不要说连游泳都没游过的人去当理事长，这样子实在是也说不过去。所以就是一个民主化，一个透明化，一个专业化。对，那我们的设计里头，理事长是没有规范，但是秘书长跟副秘书长，其中至少要有一个人是有专业背景的。好，我们希望说整体的设计的制度，把专业化的考量放到整个未来这个协会的制度里头来思考。带来这个后来工，这个改变到底对台湾未来体育发展有什么样的帮助？不过我请教一下右权，然后我们很快来看一下这次立法的一些重点。第一个呢，就是
这叫做特定体育团体啦。所以特定体育团体不是说不好的意思啦，是说他有办法去参加国际的赛事，然后他已经成为国际的这些的一个重要成员，亚奥运的窗口才叫做特定团体。对对对对，大的单项协会啦，哦，很小的协会就不是这个特定团体。全民体育、休闲体育的那个不是在这个特定体育团体规范，就是要大的单项体育协会呢。第一个财务监督。就是要访视、考核、会计师认证等等的，然后学者、专家、公证人士要进去，然后呢，政府给多少钱，然后怎么核销，这个全部要公开。第二个，人事要透明，不要说呢，你这一届当理事长，下一届你老婆当理事长，下一届呢林迪拉做理事长。这个会员组成要开放人民参加，不得聘雇现任理事长、秘书长三等亲内的人去做专任的工作人员，还有要回归专业。这个我们等一下再来细谈了哈。不过我们再来看看下一章，很重要是说，如果说了哈，其实我们最想谈的就是对选手是不是有公平的待遇，是，决定所谓的选主训是不是真的专业。第一个，如果说你为国家在挑选选手，你不可以有不公平、不利益的待遇处分。然后呢，如果说呢，你选手有个别赞助厂商，或是特定体育团体要赞助厂商的话呢，你要跟选手协会，你要跟选手讲清楚，你这届你是要请 Unis 的，还是要请你家己的团迄个厂商的？嗯，啊，伊那跟大家要协商嘛，吼。对。啊，当然你袂使讲奔中华职那个棒球出去，啊，大家请一输，起码袂看起来吼，就是在一致性跟所谓的专业性上要去做协商。对。然后如果啦吼，这个是最重要的吼，如果你有任何不公平待遇的话。申诉啊，向谁申诉呢？应该就是向主管机关，就是体育署来去做申诉。先请教，今天三读立法通过之后，对体育改革很重要，帮助很大，非常重要，非常重要。阿纳贡，可是就像刚刚那个国术委员刚刚在跟我们讲的，这个国体法修过，这只是我们的第一步而已。当然，我们要迈向几个比较大的原则，就是说公平、公正、公开，甚至专业化。那这些几个大的比较原，这些比较大的原则就可以解决我们刚刚在所谈的，不管是选训，或是财务，或是我们刚才讲的协会组成的这个专业化的问题。比方说，我们来看到这个选训问题，为什么今天选训会有这么多弊端，会有这么多失去标准的事情？其实就是在反映的这个协会，其实已经是二三十年来一个僵化的。我们可以说是民间组织，它非常僵化。那它跟世界体育的发展趋势基本上有点脱节。我们谈到选训的状况，我们比较国外的状况来讲，他们是有非常好的一套科学化的衡量系统，在衡量所有选手的表现。比方说最简单的例子就是，我们如果去看 NBA， 我们可以看到一连串，或是我们在看美国大职棒大联盟，可以看到一连串选手的数据，这些数据表现就可以去取决这个选手。近年来的表现到底如何？到底有没有资格入选国家队？那再细一点，我们再来举例，比方说像美国泳协在选选手，那他们就是非常的清楚，他们有一套会员登入系统，也就是说会员登入系统是你只要是选手，你就可以缴费，你就加入。你加入的好处就在于说，你登入这个系统，你可以看到你每一笔参加过大大小小区域型比赛的秒数。那今天美国队今天要征召选手就非常简单啦、啊，因为他基本上每一天美国泳协都会寄信给你 update 你每一天区域型比赛的成绩，所以他只要从这些区域型比赛开始去选择可以去比这个选拔赛的选手就好了。所以这个过程就是所有过程都是标准化、公开化、透明，所以就不会有我们刚刚现在看到的选训的标准问题，像丁妹。像甚至像十年前的唐胜杰，他们这些选手所面临到的问题是，丁妹今天很简单，他面临到四大运选区问题是，他根本不知道标准在哪里。泳协从头到尾跟体育署从头到尾提出来的选训标准一直在反复改变，结果这个名单非常好笑。我们检视所有的选训名单，就发现，哎，你这个选训规则根本就对不起来啊！你对这个人又不符合，然后这个人又采集到什么五年前的成绩，那就很怪。那这个问题就可以回归到，那我就请问，泳协今天说要培养。所谓的潜力选手，那我们可以看到他们今天游泳的四大运的成绩到底是怎样？这个游泳四大运成绩基本上就可以反映我们之前在谈的选训问题。那这个国体法迈向这个三大原则，比方说像专业化，就像我刚才所谈的，如果你这个组织太过于僵化，然后它过于
跟世界是脱轨的，那这个基础建设没有建立好的时候，它就会产生很多问题，包括所谓的财务的问题也是一样。财务的问题是很多选手都很纳闷啊，为什么这些协会会收了这些体育组这么多政府补助经费，或是选手的报名费，或是像游泳选手的罚款，甚至是游泳选手的罚款费用，那这些钱却看不到在选手本身身上有一些具体的贡献，比方说出国的行程还是一样乱糟糟啊，我还是一样要转机转很多次，出国的旅馆还是一样睡得很差，那甚至是这些游泳选手在跟我们反映的同时，就是说我们缴了这么多钱，每年都缴这么多钱，但是我们都看不到钱在花在哪里去。了解，所以我们才从头才跟协会才在看这个财务的问题是，倒不是要以一个检讨心态来看这些协会，是我们要知道这些钱到底花到哪里去，为什么今天台湾的环境会是这样。我今天三读过也不代表说所有的选手可以从经济舱变成商务舱了，没错，它其实代表的是说，如果我今天是一个拿到政府补助很多的协会，对，我怎么可以让选手那一种所谓的敢熬夜啦，要转机那么多次，明明你的经费是这么多的，没错，但如果说你就是一个很穷很穷的协会，政府也没给你钱啊，打给平亚崩哎，我们就是为了出国比赛，你就是转机很多次，所以这个是财务公开的重要性，不代表说以后大家都坐头等舱、商务舱。可是我要请教你，如果用丁妹永协来做例子了哈，是丁妹对永协的批评是说，这一次永协要决定谁可以去参加世大运游泳比赛，对，是用像是奥运或亚运前八名，对，啊，结果呢，好像全中华民国干了几个呢，对，啊，那其他人怎么办呢？所以当全中华2300万人都达不到标的时候呢，他就有另外一个叫做征召潜力选手，对，那就潜力选手嘛，哈，啊，征召呢，他的标准是什么？他就不太清楚。那您刚谈到说，泳协报给体育署呢，这个标准是一变再变，三变四变，对。那我想问的是说，他也是要报体育署，是？那是泳协的问题还是体育署的问题？其实今天这个问题，就像刚才国术委员所提的，体育署的责任。不应该是严格或者平均发展各个运动项目，它应该是总体来讲，它在协助这些单项协会的发展。如果说你体育署过度介入的话，好像对于这个民间体育团体的发展，好像又有一点矛盾跟冲突。所以体育署也只能任泳协改来改去。其实应该是这么讲，就是说，正常的体育组织的发展不应该是这样，不应该是说我本来泳协该负责的业务，今天因为我这个泳协负责不好，然后又转嫁到体育署的身上。理论上，你这个小的执行单位应该要把这个事情做好才对。那这一种所谓的选训的标准黑箱或者是不一致的问题，在三读之后，泳协的问题就不见了吗？应该是这么说，就是像我刚刚所讲的，就是说从要改变选训的这个问题，其实我们要分几个层次来看。第一个层次是，当然这个基础的建设必须要做好，到底这些选手的资料到底能不能够建立这个资料库。比方说现在很有趣的是，我们在查所有选手游泳选手，当初我们在对那份名单的时候，有些选手的成绩是根本查不出来的，他比了什么选拔赛的成绩秒数，泳协的网站既没有公布，然后我们还要亲自去问这些选手，哎，你到底游几秒？泳协，你为什么认为他是极有潜力的？要征召他？没错，你要讲说他以前的比赛记录，对，或者是说你可以看到说，哎，50米从几分几秒，然后慢慢一直增加，一直增加，一直进步，你要看到那个趋势。但是现在是无证据、无资料。无证据。当我们每次在问那个问一个选手他为什么入选的时候，泳协就给我们另外一个答案。比方说有一个选手，我们问他说，欸，根据你跟我们讲的标准，所谓的去年的光州四大运他必须要游前八名，结果他又跟我们讲，欸，不对，这个选手因为，所以这一次很重要立法的精神就是要求所有的选手必须建立一个资料库 database， 那大家要比才有得比。不过我们来看看今天正式三读通过的国体法对未来整个台湾的体育发展会有什么改变。世大运刚落幕，就在世大运英雄大游行之前，国民体育法也在31号中午三读过关，对国内体育制度和单项协会做重大变革，回应运动员和各界改革的期待。国民体育法修正通过。
国体法内容聚焦单项协会改革，规定中央级政务官民意代表不得担任理监事，理事长、会长和秘书长也定出排黑条款。而为了阻断特定人士垄断把持，规定理事长、会长和秘书长之配偶和三亲等内血亲或一亲等姻亲不得同时分别担任理监事，也不得聘雇为专任工作人员。而且秘书长或副秘书长需要有体育管理专业。为了破除遴选不公，将设有仲裁机制，而任期为四年，得连任一次。献给这一次四大运为台湾奋战付出的选手，献给长期以来未能被公平对待的运动员，希望在不久的将来，我们不再有选手需要相忍为国。我还是再一次强调，体育专法还是胜于国民体育法，特别是有关学校体育的部分，很多的地方的部分里面呢，我们真的是要严格的再一次来做一个修法。国体法审查版本一度将中华奥会专章名称以及条文都改成国家奥会，引起中华奥会的忧虑，曾经被亲民党团拉下协商，最后三读版本仍然维持中华奥会之名。国家奥会这个去立法并且登记的话，会引起国际体坛社会对我们说是不是违反当初跟国际奥会签订的协议，那么就会影响我们选手参赛的权益，还有我们大家去参加国际体坛会议，以及最严重的是在台湾举办国际赛事的权益。根据国体法的规定，单项协会以开放人民参与为原则，各县市运动委员会以及各级学校都纳回团体会员，并在六个月内要调整会员人数，召开会员大会，改选理监事。记者蒋龙祥台北报道。我这样，大哥，咱等你再来讲迄个中华奥会跟国家奥会这个争议的部分，然后我们先来谈谈今天三读通过的国体法，是不是可以彻底解决协会的问题？协会哈，因为现在目前为止，在我们国家的这种运动协会，大概多达将近100个哦。如果真的每一个都在内政部去登记的，大概有将近100个。那当然这里边，有所谓的亚奥运项目的协会，还有中华民国体育运动总会承认的协会，光是体总承认的大概也有将近70几个、80个左右，这里边当然也有些亚奥运的，然后还有一些非世运会的，甚至有一些休闲的运动协会也都在里面。协会哈，就跟我们人的手指头一样啊，伸出来每一根手指头都不是一样长。有良莠不齐，因为我个人从事体育采访工作大概30多年，那观察体育大概有40几年哈。我发现这个问题今天会造成这么严重，然后大家会这么关心，尤其是这两年有这么多选手会有一些反抗，有一些陈情，主要的原因大概就是，以前我们的国家放在这体育的经费非常有限，大概10亿、10几亿，最多在20亿左右。但是现在因为有了运动彩券的盈余，自从有了运动彩券以后，我们马上从50亿、60亿到现在，今天很高兴听到蔡英文总统讲，以后加倍，我们的还要加倍。那如果有100亿的话，跟以前的10亿那就差很多了，跟现在的50亿也是差很多。以前在10亿、10几亿的时候，因为国家的经费没有办法完全的支付我们的选手的训练，还有出国比赛，所以变成要仰仗民间的各个单项协会的理事长或是理事们，大家来筹资啊，所以会有这个问题，就是因为过去钱不够，由理事长来支付，所以理事长啊他就可以有比较大的权力来选择他的选手。那现在当然不一样了哦，现在有了比较多的国家支付的比例占的比较多的时候，我们当然就可以对协会有比较多的要求。但是有一点就是可能我们在执法的过程啊，这就是这个国民体育法实施以后，可能对一些热心的这个单项协会的理事长，可能我们还是要特别注意到，因为这个国际的体育现实不太一样啊。我稍微讲一下，因为我个人采访的经验里边，这个国际的体育状况，如果你有办法打进这个每一个单项协会的总会，就是 International Federation， 就是 IF 啊，
在里边你要申办，要去争取我们的主办权、承办权，或是要我们选手去参加国际裁判、国际教练的时候，都会有很多方便。但是如果我们的协会的理事长经常换人的话，他会跟各个国际组织会脱节。了解。所以我们大概出去在外头比赛的时候，经常看到，哎，怎么他妈坐在台上的，妈每一年老是那几个人啊，日本的、韩国的、美国的，甚至中国大陆，30年来都没有换人哦。那个协会的理事长，他同时是这个国际总会的副主席，又是副会长啊，这名称都当然都是不一样，但是其实他们做的工作都是一样。所以嘉祥大哥，你认为说今天这样立法可能会使得这些协会的流动率变高，而使得我们在参与国际赛事可能受到负面影响？这一点我们要注意到了哈，这是只是就我个人的经验这样子谈。你比如说，我们国家其实有注意到啊，像当年张丰旭是主席的时候，我们就有一个特别法，就是他不当国家奥会主席的时候啊，继续给予他经费，然后让他在 OCA 就是亚奥理事会担任执行委员兼财务委员会的主委，啊，还有一个吴金国他也是因为在 IOC 里边担任的要职，他是执行委员，所以国家也给他啊一笔每年的经费，让他去跟其他的委员 social 啊，这个他们就是跳脱了这个所谓的体育团体连选得连任一次，或者说只有几年的这个限制。那我们这几年，我们在国际单项的体育组织里边，能够使得上力的机会比较少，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的理事长经常换人，这也是原因之一。不过这一点我要再请教一下民警大哥了哈。但是我们先来看看今天下午的时候在 PTT 上。其实有一篇文章很值得大家再来去省思一下。那他说最近大家对于协会酸到不行啊，哈，这个一直骂。可是你看看郑兆春这一次标枪丢到90几米的这个破那么高的纪录之后，他甚至如果是上次里约奥运，他就可以得金牌。没有错。的这个纪录时候，他得牌的第一时间报的是田径协会秘书长。我们来看看他怎么写的，然后，那当然就是他讲到说，王景成田径协会秘书长呢，他是跟很多基层教练、跟基层的选手是用感情再去搏诺的了。然后呢，谈到说很多赛事的时候呢，其实他们可以做非常非常重要的协助。那他这个网友呢，用了一张照片，郑兆春第一时间是跟王景成秘书长相拥而抱的。几个问题可能是在今天三读之后我们要省思的，一个是刚刚嘉祥兄所说的，如果我们那个流动性真的那么高的话，阿里被报名那个窗口，或者是有一些妹妹嘎嘎，特别是台湾处于这么尴尬的，对不？阿郎耶阿拉阿拿公告率该抵转，你都就会去啊。这是一个所谓的政治上的沟通问题。第二个，郑兆春以前当然表现就很优异，可是他还没到顶。这个时候呢，你要有慧眼独具的这个能力。你要栽培他，你要给他资源，你要给他肯定，你要当他的好朋友。这时候呢，能够长期专业待在协会的人就可以扮演这么重要的角色。而今天我们是不是一竿子打翻所有的人，就是把协会砍改，而把好处都改掉？哦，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啊。如果说像王景成理事秘书长，他在国内评价这么好，那国内的田径选手对他也没有什么意见，他怎么会被随便换掉？或者他学出来选举他会赢吗？或者是继任的理事长也会用这个人选，因为一起后悔嘛，对不对？我们怎么会说我们透过一个选举方法之后，我们好的不要，我们要留坏的，或者我们选一个新的坏的出来？那当然你会有一个动荡期，像也有人会认为说，你这个体育法一修法之后会出现红卫兵。什么叫红卫兵？一群年轻人，哎，我们都加入协会，我们选举就是为了要把你旧的拉下来。可是这是一个国家民主动荡的过程，你如果选上来的人不行，很烂，没经验，下一届开始大家就会思考说，哎，到底谁是好的？所以以后我们要选那个好的。可是你可以把坏的拉下来，这就是我讲的民主社会也可能选出希特勒，希特勒就是选举上的。可是你一个不民主的
政治里面每一个人上台他都是希特勒，所以我们透过一个民主的机制，也许在一开始会有动荡期，因为协会有好也有坏的嘛。嗯、那如果说你这个协会本身就做得很好，我们的选手也不会没事说啊，这个理事长对我很好，但是我要你下台。就好像说，像田径，如果这一次评价这么好，谁会没事要希望自己的理事长或秘书长下台？是，应该是不会啦。你做后都没这个问题啊嘛。嗯哼，哦、所以我觉得这一次其实，整个国体法的修改这三个重点嘛，第一个人，第二个叫钱，第三个就是仲裁。好，把人的问题、钱的问题跟仲裁的问题把它搞好，那以后一定会有纷争，因为不会有了刑法，台湾人就不犯罪。可是如果有了国体法，接下来如果我们出现任何的争议，不管它是好的还是坏的，我们都可以透过现在的这个机制、新的机制来处理。那因为旧的是失灵的嘛，是旧的是失灵的嘛，我们新的东西也许就像我讲的，不见得每一件事情都会产生好的结果，任何事情都是双面刃。可是你旧的现有的制度体系已经没办法处理，对，已经是坏掉了。那我们当然需要一个新的东西。那很重要就是说，如何减少这个阵痛时期产生的负面效应。对，那当然，我觉得体育署的这个接下来的态度，包括他们在修订执法细则，还有他们自己的执行态度上面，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我会签稿里了哈。我们拿这三个协会来举例了哈，你就可以看到说有一些问题，但是也许有一些是好处。我们来看泳协，其实就这一阵子被骂的最惨的了，就是讲说是许家班长期在把持泳协，这也不要告我了，因为很多媒体都是这样子用。我们来看1994年到2010年呢，泳协秘书长是李东兴，那李东兴是谁呢？是现在理事长的哥哥，许东雄的哥哥。然后呢，2011年到现在呢，泳协理事长不是许东雄吗？然后呢，秘书长是许玉云，那许玉云是谁呢？许东雄的妹妹。啊，过来，2017年四大运的时候，教练是许志杰啊，许志杰是谁呢？许东雄的儿子。那游泳代表团的总教练是谁呢？李成峰。李成峰是谁呢？许东雄的侄儿啊，对，拢因许家的啦哈。所以也当秘书长，也当理事长，也当教练，也当总教练，拢因到的。所以这个所谓的家族把持的问题，这一次应该可以解决，因为它可以让更多自然人可以加入，然后所谓的民主化。我们来看看中华奥会，副主席是蔡世觉，他主要是开旅行社。那之前呢，所谓的机票的问题呢，被人家很多诟病了哈。他说啊，我多啊，啊你当时要比赛啊，可能比赢了比输了嘛，你知，所以要临时改票，所以那个票一定会比较贵。不过还是很多人啊，你啊你球员兼裁判干掉。可是呢，另外一个问题是说，蔡世觉呢又在排球、西洋棋、手球、网球、田径等等担任重要的这些干部以及所谓的领导人的职务，这是奥会。但有一个比较有趣的，篮协了哈，篮协呢就几乎都是达兴在承包了。篮球协会在1989年到1997年呢，理事长是王仁达，这是达兴工程前董事长。1997年到2001年呢，是王仁正，是王仁达的弟弟。然后呢，2001年到2010年呢，那协会理事长是王仁达，又回来去做了哈。这个是达兴前董事长。可是我要问的是说，或许有人会谈说，就像刚刚嘉祥大哥讲，当资源少的时候，国家不见得有钱给。但是呢，会有一些企业愿意扶助，也许为了企业形象，也许他自己就很热好这个运动，像是达兴自己有篮球之篮，所以他也许会愿意自己的这个运动发展丢更多的资源。但今天我们让他流动性变大了，让他没有办法继续当重要职务，我钱我都不爱出了嘛，会不会反而负面影响？坦白说了，过去的政府的资源很少，我们可以投入在体育的经费，当然也相对的比政府其他部门的支出要少很多很多。我们最近好不容易啊，那个运发基金啊会多了，今天小运总统讲那5亿，但是因为去年我去修了一个法，就是那个运彩基金的盈余啊，本来10%要回去公益彩券盈余啊，那我把那个条文做了修正，然后全数啊就回归这个体育的专业使用，就是回归到运彩基金来，就是供那个运动彩券的金，全数是用到那个运发基金来了啊。所以因为这个条文的修正，我们每年大概就会多了5亿。也就是说，整体我们在思考一些体育改革，它有几个面向要来处理，就是说。过去国家资源少的时候，我们大概都是土法炼钢这样子，让我们很多选手透过过去不是有运动科学收的那种训练，然后为国争光。那过去的这种模式啊，坦白说，我们还要沿用过去那种思维跟模式。我觉得这在这个时候，我们
的确要做一些判断哦。过去当然资源少的时候，我们都非常的乐见啊，企业来想办法来帮助体育的发展，这个绝对是好的事情嘛。我们未来要发展运动产业，我们有非常多的条例，非常多的精神，其实也是要鼓励企业来协助体育的发展。但是企业的角色跟体育的发展，我觉得那个中间其实是要把它界定清楚啊。那企业它毕竟它是一个帮助的角色，而不是领导带领或是它扮演了一些必须要专业的角色，所以我不能说达新公司对篮球的发展没有贡献，都贡献非常大，这毫无疑问的。还是很感谢的，但真的都非常感谢。一定要多当理事长嘛？对，就是说过去的这样子的旧的思维，我觉得可能大家要开始有一些改变。我多希望啊，每个单项协会的发展开始有一些专业的思考啊。那为什么会在这个体育法的修正里头，我们修正了一个条文，就是政治人物其实是不应该再去接各个单项协会的理监事啊，甚至是理事长。为什么不宜呢？过去很多单项协会都是立法委员在接的啊，对不对？棒协廖正勤，他虽然他已经不是立法委员了啊，他现在可以接，但是过去他是当立法委员的时候，他来接这个位置。那为什么需要立法委员来接？因为透过民意代表，我可以跟公部门获取更多的资源嘛。那这个都是过去的旧思维，是这个思维如果没有去改变它，它就一直会这个样子，我们的制度就很困难去改变。然后一些新的体育的新的这个思维啊，新的方式就很困难进到整体的运作来。那我们可能这些层出不穷的问题，你就很困难找到一个改变的一天。所以我们现在要开始新的想法。不过嘉祥大哥，会不会有因为国体法的三读，反而让民间的资源力量消退？其实就看我们怎么样来运作了啊。其实很热爱体育的这个企业人数还是很多，非常多的哦，还是很多。主要他知道我们的用心在哪里，事实上是用更公平、更透明的方法来协助我们的运动员的话，我想，热心的人还是会过来。是是，所以不必然说这个过了，这边的资源就没了。对，你像这一次田径协会表现得非常好。主要就是他的理事长，这个蔡先生啊，他个人给了很多的奖赏，他闲赏，你只要给我出去比赛，破亚洲纪录我就给你50万啊，破世界纪录当然给100万，他都拿自己口袋的钱出来，破全国纪录5万，出来是自己的钱啊，那个就是你看得出来，那绝对不是用公账。啊，但是基本的公啊，你看啊，就是田协理事长之后，啊，伊马上给给做两年，连选连任一次呢。对啊，所以他一开始他反弹很大，他第一个出来反弹，我想，国书委员大概也知道，我了解。但是这是只是少数几个啦，大部分的协会理事长，我是觉得他还是在仰仗国家的公费。来应付他的协会，冲一个荣誉理事长就好啊。当然啦，我还是特别要所有的企业愿意哦来帮忙体育的发展，我们感激都来不及了。说实在，是，但是这是我们整体面对的问题嘛。嗯哼，那田径协会的秘书长王景成，他过去是800米的国手，他曾经连续3届在全国的运动会里头拿到金牌。嗯哼，他当年是我们在学生时候的田径的英雄，是我从小都非常敬仰王景成啊。是，那像王景成，他一辈子都在投入台湾的田径运动，他有专业的背景，他选手出身，他非常清楚田径的需求嘛。那所以好，也不是每一个协会的秘书长都是可以像田径协会这样，但我们今天三读过后，秘书长是没有任期限制吗？还是没有任期限制吧？没有，只要你是理事长，而且理事长有任期限制。秘书长，理事长你做得很好，我理事长我一定再次聘你，聘，因为秘书长他的角色啊，其实他是一个执行业务的角色。了解，所以执行的很好，变成他以后反而是国际赛事的申报，就是秘书长的成分就会变得很重。就不再是理事长嘛？啊，不，你秘书长瓦郎就是会起啊，理事长瓦郎不要紧啊。没有错。可是我们来看看了哈，其实真的是所谓的抓大放小了。你改革，你一定会有不同的一些反应。可是重点是你要改什么？我们来看看这几年下来到底出了哪些事情。
羽球这次拿到金牌的王子维，还有之前廖启宏呢，在2013年世青赛的时候呢，因为没有穿着所谓的国家队赞助商的球衣，罚10万，害他爸爸要卖很多很多胡椒饼。然后呢，戴资颖现在是球后了哈。然后2016年里约奥运的时候，我们上次也谈到啊，哎呀，大细箱哦，无啦，卡大细机啦，啊，哎呀，赶快啊，所以说大小脚的这个问题，使得他那个磨到水泡。然后呢，网球谢淑薇呢，他之前呢也是去拍桌子了哈，然后跟那个奥会主席、副主席有一些那个争执。里约奥运前夕呢，不满网协教练选训制遴选制度呢，退出国家代表队。然后林怡君呢也说，因为教练无法随行出国比赛，退出国家代表队。然后他进行过棒雕，讲体训制度没有改变之前哦，他不会再代表台湾来参赛。黄培宏，排球国手呢，他也是不满排球协会，也退出国家代表队。我们来看看之前一大堆问题。Lamigo 在这一次呢棒球经典赛的时候拒绝参加，这个我们上次也谈过了哈。理由说，哎、欸、啊奇怪呢，你选主训都大有问题啊，我的球员受伤怎么办？然后呢，陈思雨桌球女将呢也是说呢，这个所谓的整个行程的安排的这些问题，不体恤选手的辛苦，然后会有很多很多不满跟争议。丁磊台大泳后呢，说是50公尺蝶式金牌，结果不能代表台湾参赛。哦，阿姨的就给了哈。中职工会甚至讲说，之前台湾跟古巴那个时候呢，钱分不平啊，倒不是说不满太少钱，而是说你那个中华棒协讲说啊，你这个门票跟广告收入只有400万，啊，上辈雄心。啊，结果这个所谓的利益分明，就是所谓的财务黑箱的问题。我们来看看之前选手有非常非常多的无奈，可是这一次改变是不是真的可以永远不再相忍为过？今年世大运，中华队勇夺26面金牌，相当风光。但是近年来，国内体坛爆发不少争议事件，像是世大运前夕，绰号丁妹的台大泳后丁胜佑在网络上控诉游泳协会选拔国手黑箱作业。在中台湾的选拔从来就没有固定的遴选标准，直白的讲，永远都是黑箱作业。丁妹不满自己是今年全大运女子蝶式50公尺金牌，为何不在世大运游泳队名单之中？她也质疑是否要靠关系听协会的话才能入选。其实不止泳协，其他单项体育协会也曾闹出不少风波，像是去年奥运结束后，传出羽球好手戴资颖因为比赛时穿的鞋不是羽球协会赞助商球鞋，可能面临惩处，而引发争议。有很多大型的赛会，他都打到这个脚底都破皮流血，我们做父亲的真的妈妈也都很不舍。同一年，网球女将谢淑薇也由于不满网协资源分配不公，气得退出奥运女双比赛。从丁妹到戴资颖和谢淑薇退赛事件，都引发外界对体育协会诸多批评。为了弭平争议，立法院今天三读通过国体法修正案，但体育协会的问题是否能因此解决，挑战才正要开始。不过，民进党可能很大的关键还是在选训的这些标准。选训真的会有很大很大的改变吗？虽然刚刚有谈到说，我们至少可以先建立一个 database， 可是这真的可以建立一个公平的选训制度吗？当然了，我觉得说，如果说将来整个单项协会它的一个选举，它开始透明化，它的这个选训制度就会有改变。是改变什么东西呢？我们要建立一个责任制度嘛。比如说我有一个选训委员，我代表我选了一批人参加这次的世大运，他成绩很差，下一次参加亚运成绩也很差，那你们这批人是不是就应该换掉？这最简单的，我们用成绩来说话。我们现在没有一个负责的机制，比如说这次如果说游泳选训表现不好，那我们游泳的选训委员是谁？那他有没有因此而下台？没有，你不知道，因为不知道他是谁，也不知道他怎么选的，那他也不用负责。所以你将来如果是一个选举制度的话，很简单嘛，你这个选训委员或者是你这个理事长，你这次成绩这么差，下次又这么差2次，那我们选举就把你换掉。那其实会透过这样的机制来改换整个协会的一个运作。那另外一个最重要的是，以往的所谓的这个企业资源，那是因为我们有一个旧思维，就是我出钱我想多。其实你出钱我们很感谢，但是出钱的人
不应该成为行政者，他就是不应该去执行的。你很热爱棒球，你就赞助棒球；你很热爱足球，就去赞助足球。那这个东西如果发展起来，比如说我们足球发展起来，你是赞助商，我们就给你相对应的选手的曝光或者是广告来给你回馈嘛。是。可是你不能我一边捐钱，我一边下去做行政的事务，那我们大家就会觉得说，那你是不是用钱来买这个职位？或者是我给了钱，我就必须要做这个职位。其实我觉得，如果把这个思维改过来，你把赞助跟实际去做行政这两件事情把它分开，它才会做得更好。了解，自己人在其中，你总是会考虑到自己的利益好坏嘛。了解，你不一定能百分之百公平。可是我如果钱给了你，那你选一个很好的人才来行政运作，那也许这样的制度。短期之间，你说可能会有一些赞助商可能啊，我你不要做历史对，我不要不买火力机，有可能。可是你长期来讲，这个国家变成一个法治而不是人治的社会。Okay. 不过有时候大老板要换，也是要转个念啊，哈，就是说不要说出钱你就要当管理者，因为呢这样反而会让你的钱效率极低化。对，你出了钱，你就希望那个效率最大化，然后你交给专业的管理人。你出了也许1000万、2000万，他就可以把你化成5000万、6000万的效益了哈。这个转念的问题，可是嘉祥兄，你的看法？阿忠刚刚提到的这个问题里边，有一则是谢淑薇是谈到网球协会的选拔不公，我要利用这个机会哦，既然我今天来了，然后又看到这个，我一定要提出说明哈。因为我刚好也是网球协会的选拔委员会的召集人，是啊，是啊，一准啊，我怎么刚刚催你啊？所以去年的里约奥运那一段时间，我一直保持缄默，因为我是既痛心又伤心，因为台湾的网球，我等于是也帮忙啊把这个运动炒起来的一个人啊哈。然后出了这个事，我是真的是感触很多。然后我知道那个时间我不宜多讲话，我只有很简单的接受几个。电视台访问，利用这个机会，我稍微做个说明哈，并没有什么所谓选拔不公的问题，因为我们的选拔委员会总共只有9位，这9位里边呢、啊，有考虑到每个选手他的来源，他代表的学校或者他代表的球队，所以9位委员里边几乎都是各个学校的老师教练，这里边代表谢淑薇体系的就是有。台北体育大学，不，台北市立大学，那时候还叫台北体育学院。还有一个就是他代表他的四维网球队的代表啊，张约翰教练也是我们的委员。台北体育学院的教练何国龙也是我们的委员。啊，所以每一个像卢彦昕，也有他的教练也是我们的委员。委员的成员大概就是这样子，我们有面面俱到。另外一个选拔网球选手一个很特殊的地方，就是我们完全就是根据国际排名，啊，女生就是根据 WTA， 男生就是根据 ATP 的排名。这 ATP 跟 WTA 的排名每一个礼拜就更换一次，他是把这个所有的 points 放到你的 computer 里边重新组合。所以林德喜合议制啊，也是半公开的这样子讨论。对对，我们一定要全公开，全公开，全公开。在开会的时候，有时候把这个家长也找来啊，然后我们很早就把这个选拔的办法就公布在这个协会的官网上面，而且这个选拔办法还不是这一次的里约奥运开始啊，从2010年的广州亚运开始，广州。所以你看这个制度啊，选手也觉得很委屈，选训委员也觉得很委屈啊，就搞到后来大家都不满意这个制度啊。他所谓委屈，应该是他想多争取一个教练呐。是啦，都是他个人的选手没有问题吧？那教练我们当然就是因为奥会给我们的只有一个，了解一个教练，那当然就是由排名比较高的最可能去拿奖牌的。那个时候詹永然的世界排名是第4，他妹妹詹兆琴是第6，这两个人加起来。很可能就是可以拿到奖牌。那右权，我请教你，然后在今天三读过后之后，我们到底可以再做什么东西？三读过后之后，当然最重要的第一步是让喜欢各运动的爱好者都可以加入这个协会，甚至是所有的选手理当也要加入这个协会会员。因为目前的现状是，其实很多运动协会，你是身为这个国手，但是你还不是会员，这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事情。也就是说。攸关于自己出赛的权益，或者是攸关于自己的选手的权利，这些选手是没有发声的
权力的，这个是非常非常奇怪的一件事情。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所有协会的运作者，基本上他们的年龄最年轻的可能都在50岁以上，所以这个体制根本就没有办法反映第一个是国际赛现在目前的状况，第二个是没有办法正确反映现在选手到底是需要什么。我们看到这么多争议的问题，我们可以回归到一个说，今天我们在看这些仲裁问题，倒也不是说某某球团跟某某球员当中他们薪水瞧不拢，都不是这些问题。这些球员最重要的是他们想赢，他们想要为这个国家争光，但是问题是他们在这个过程中忍受了这么多，不管是低薪也好，不管是怎么样也好，结果我们出国比赛还是乱糟糟，还是我要打个球，然后脚还会破皮，我希望要穿什么样的鞋子还不能穿，这样问题是这些选手没办法发生，没有办法去解决的事情。所以很重要就是让协会民主化，壮大协会的民意基础，这可能是会所谓的那个质变量变的一个变化开始了哈。但是最后委员我请教你了哈，之前大家对那个中华台北就是觉得很气了哈，那为什么中华台北或是中华奥会本来说要改成国家奥会啊，可是后来还是变成中华奥会啊？在教育文化委员会在审议国体法的时候啊，原本我们一路这样子讨论下来花了很长的时间，我们都知道这一次国体法要修法最主要的目的是为了要做体育改革，所以我们几乎是从包括选手的权益，但像协会的组织制度面向，我们去做非常非常多的思考。那中华奥会的名称绝对不是这一次国体法要修法的一个重点。那因为在教育文化委员在审议的时候，对，然后当然那个过程其实是这个样子了哈。那时代力量有提出来，然后我们当时其实坦白说了，在我们的立场跟我们思考这个事情，我们当然都认同。OK， 国际奥会 IOC， 然后他们规范的各国他们的那个非常多的条目里头也是讲 NOC， 就是国家奥会嘛。好，这个是国内法，当然都没有问题。一直到出了委员会以后，坦白讲，我们都还认为应该是 OK 的。那在当时在委员会审查的时候，其实我们还特别也问了教育部体育署啊，这个名称改变啊，可不可能会引起一些疑义？林德夫说没问题啊。所以当时的时候，体育署是说应该没有问题，但有没有问题，我觉得都还是要尊重中华奥会他们的意见。Okay. 因为这次体育改革的对象是各个单项协会，中华奥会它不是我们要改革的体育团体，它是一个国际奥会在台湾的窗口，是它有一定的地位啊，是那会不会影响到未来选手的参赛的权益？我觉得这些考量是中华奥会它的意见我们要尊重，是因为最后中华奥会的意见出来，我觉得呢。以上节目可在公视网站加七服务影音网随选观看7天。好节目不错过，公视加七，让精彩继续。再接再厉是哪个厉？不一样了，就会有人走了。哲金，谁对？我认为是红框，应该是蓝色。是蓝色。都错了，文所，我们都错了。我是谁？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比赛就是这样，好不好？我会去发泄十遍。一字千金，带您领略中华文字之美。梦想用影像记录人生故事，留住动人回忆吗？公视乐龄影短片创作梯来喽！课程有专人教您串联影像，凝聚您的影像创作力。